就我跟一博呢在水下憋气，说我这么大年纪了，对不对，肯定没他肺活量好，但他还是以自己最强的那种状态来给我憋，那是尊重你。对，尊重我了以后，那我就死得很难看。对，峰哥憋的时候一博还乐疯了，在旁边是不是，我头一下去一博就在旁边笑。就生来的这些。王一宝，你记住，你可是个酷盖呀。